利的。只要是意大利的就好。哦，是意大利的，所以说是因为这个原因就对了。好，蛮客气的。对啊，想要怎么都会那个小木偶，还有那个专门的店啊。意大利童话哈，哦，记得好像是这样啊。原来是小木偶的关系，就是不要说谎话。说谎话，对不对？这样还要。